发生时间是在半夜1点，惊觉说是火警，说失火了，失火了。在2天之后，发现了一个更惊人的事实。欢迎来到 Hi Day， 我是喜娜。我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呢，是一个非常让人感到遗憾的事件，叫做华城 Sealand 火灾。发生的时间是在1999年的6月30号，是发生在半夜的一个火灾。地点呢是在华城的 Sealand 这个地方，它其实是一个训练中心。韩国呢是叫苏溜瓦，直接翻汉字的话就是训练院。它有点像是员工的训练中心，或者是大学生他们新生训练的话，就会集中在一个算是一个很大型的宿舍，然后外面可以办很多活动的空旷的场地。事件呢，主要的主角们都是去踏青、去郊游的幼稚园学生。当时呢，总共有550名的学生投宿在这个训练所，大部分呢都是4到7岁的小朋友。那我先来讲一下这个训练中心它的整体的结构。整体是一个长形的建筑物，房间是在2侧，然后中间是有一个长长的走廊，2侧各13间，所以总共有26间房间。每一间房间呢，容纳的人数大概是15到20名。这个建筑物的出入口呢是在2侧。当天呢，各个幼稚园的学生们跑了一整天的活动嘛，玩水啊，有体操啊，有带动跳啊，等等等等。所以呢，他们在晚上9点的时候，大家就已经累瘫就睡着了。发生时间是在半夜1点左右。第一个发现火势的人是跆拳道道馆的一个宋老师，他发现呢3楼的走廊有白烟冒出来，惊觉说是火警，刚好旁边就有个警报器，他就赶快要使用那个警报器通知大家说有火灾。可是呢，这个警报器压下去之后呢，并没有任何的反应。显然就是这个警报器坏掉了。他当下呢，就是赶快大声呼喊说失火了，失火了，叫大家赶快避难。当时呢，全部小朋友在睡觉嘛，他就一间一间打开门，叫老师们赶快起来，赶快带着小朋友去避难。但是就在这个时候，突然间就停电了，伸手不见五指的状态。当时是半夜1点，所有的小朋友真的就是进入梦乡，睡得非常甜的时候，发生了火灾。每一个老师奋力的想要把小朋友赶快救起来，如果小朋友叫不起来，就直接要抱着要冲出去。那这个宋老师他当下想要找火源在哪里，火源可以被消灭的话是最好的办法。这个宋老师是在3楼，起源也是在3楼，一路找到了301号，一打开门，火苗咻的这样窜出来。他就赶快抓了那个旁边的灭火器想要灭火，结果呢，没想到这个灭火器也失灵。然后呢，他当下也听到302有小朋友的哭声，他就赶快前往302要去救里面的小朋友。他就像我刚刚说的，小朋友都在熟睡，所以老师们其实2只手可以抱的有限，小朋友赶快用抱的啊，用牵的啊。最后呢，302房是全员获救。就在这个宋老师他救完最后一个小朋友的时候呢，他就听到后面地板爆炸啪啦啪啦的声音，然后又听到电线啪啪啪啪啪的声音，很显然的是电线着火了，整栋建筑物就咻起火了。从宋老师发现失火到整栋建筑物起火，其实短短的就只有20分钟而已，整个建筑物就开始大失火。消防员抵达现场的时候，整栋火势已经是完全没有办法扑灭的状态，也过了救援的黄金时期。最后呢，是在凌晨4点半，过了3个半小时才把整个火源灭火完毕。消防员就要进行搜查作业嘛，看现场还有没有生还者。消防员来到2楼的223号门口，发现有一个儿童的尸体。这间房呢是富川幼稚园使用的。富川幼稚园呢，当天的活动总共有74名学生，唯一没有被救到的这个儿童是一个6岁的女童。除此之外，2楼没有其他的死亡者了。这个案件其实我查非常的心酸，而且我哭超惨的。最严重的火势起始源是在3楼，消防员来到301号房的时候呢，使用者是希望幼稚园的学生们。301房是7岁班的小朋友，消防员进去之后呢，就看到7岁班的小朋友的尸体就全部堆在窗户附近。当时这个火灾发生的时候呢，新闻就有公布死亡者的名单嘛，家长看到之后呢，就赶快要到国科所确认身份。国科所的人员呢，其实他们都跟家长
长说，火势真的是来得太快，来得太猛烈，所以尸体毁损的非常的严重，可能会到无法认尸的状态，有先跟家长做这个心理建设。301号房死亡者总共18名，就是刚刚说的希望幼稚园的7岁班的小朋友，这18名全部都是小朋友，那老师去哪里了？所以呢，警方就开始调查这件事情。根据希望幼稚园的园长的说辞呢，园长呢当时是在314号房，是说他当时是跟4位老师还有活动的司机还有摄影师在一起开会。314号房的位置在哪里嘞？其实就在301号房的对面，也就是走出去大概3秒的距离，这么短短的距离却不知道失火了吗？这是后来警方跟家长们非常愤怒的点。但是园长说呢，发现失火的时候已经来不及进去救学生们了。园长说当时是在开会，后来警方去问老师们却说其实我们是在聚餐。更让人听了很愤怒的一点是，根据当时在3楼走廊上救援的老师们，他们说呢，当时因为大家都在走廊上呼喊失火了，每一间房的老师们就赶快抓着学生要出来嘛，他们并没有看到任何人从314号房走出来，所以就怀疑说老师跟园长他们其实根本不是在314号房，会不会根本是在外面聚餐？很可惜的呢，当时是1999年，所以现场并没有任何的监视器可以确认这个内容。这一场火灾呢，总共有19名的儿童死亡，包含301号房全数18位的学生，再加上2楼的1位学生，然后老师4名死亡，总共是26名死亡，再加上6名受伤。到底为什么会失火，跟为什么这么大的火突然一瞬间爆发呢？科学监视员他们就进行现场搜证，在2天之后出现了结果，他们就发现说火势的起源是蚊香。如果蚊香周围附近放了衣服或者是放了卫生纸，很可能瞬间会酿成火灾。可是呢，家长们是无法接受的，是一个小小的蚊香而已，会把整栋建筑物都烧掉吗？大家可以看到照片上，真的是整栋建筑物是整个毁损的状态。警方在调查的时候询问目击证人嘛，当时位于2楼的美术学院的院长有说，目击到出入口附近有电线啪啪啪的声音很大声，有在怀疑说会不会是电线走火。最后呢，发现了一个更惊人的事实，火灾结束之后呢，整栋建筑物变成这个德性，是不是很惊人？原来呢，它的2楼跟3楼是用货柜屋盖起来的，一个的货柜屋叠起来盖成这样的一个建筑物。所以呢，华城 Sealand 的训练中心的副院长他就立刻被警方拘留，询问说你为什么会用货柜屋嘞？为什么会用货柜屋盖成一个训练中心？院长他就说为了省钱，所以才使用货柜屋。最终呢，判决 Sealand 原院长有期徒刑5年，罚金500万。希望幼稚园的园长呢是2年6个月的有期徒刑。全数死亡这个7岁班的老师是1年6个月，再加上缓刑2年。这整个对于家长来说是没有办法接受，老师也好 ，Sealand 的园长也好，他们是非常的不负责任的行为，造成了这么严重的伤亡，可是却判了这么轻的刑罚。最后呢，放上7岁班其中一位爸爸的访问。 진짜 하고 싶은 말은 우리 어른들이 한 번만 더 모든 일을 할 때 아, 이게 이렇게 해도 되는 건가? 저렇게 해도 되는 건가? 심사숙고해가지고 결정을 해가지고 다시는 이제 이런 사고가 되풀이되지 않도록 도와주셨으면 감사하겠습니다. 其实我们之前有做过非常多类似的这种大型的意外。这个案件我在查的时候呢，真的是非常难过，看到现场的照片呢，一个又一个非常令人震惊的事实。这个案件是发生在1999年，当时可能是3、4岁的小朋友，他们长大之后，在2014年又发生了世越号的沉船意外，然后他们又再大一点，变大学生了，变刚出社会的年轻人，他们又经历过了梨泰院的踩踏事件。查完这个事件之后，真的是鸡皮疙瘩，因为一路上这样子一直经历这种大型的意外，非常让人感到扼腕跟难过。就像刚刚爸爸的说辞，真的是希望我们大人在做任何事，在做任何决定，真的是要再三思考，这样是真的可以的吗？这样是没问题的吗？以上就是跟大家分享这次的社会事件，希望大家会喜欢咯。那记得订阅我们的 Higher Day， 开启小铃铛。我是喜娜，拜拜。